弟兄姐妹平安，我们一起来思想撒母耳记上第九章的二十六节到第十章的十六节。次日清早起来，黎明的时候，扫罗在房顶上，撒母耳呼叫他，起来吧，我好送你回去。扫罗就起来和撒母耳一同出去，二人下到城角，撒母耳对扫罗说，要吩咐仆人先走。仆人就先走了。你且站在这里，等我将神的话传与你听。撒母耳拿瓶膏油倒在扫罗的头上，与他亲嘴说，这不是耶和华告你做他产业的君吗？你今日与我离别之后，在便雅悯境内的谢撒靠近拉杰的坟墓要遇见两个人，他们必对你说，你去找的那几头驴已经找着了，现在你父亲不为驴挂心，反为你担忧，说我为儿子怎么才好呢？你从那里往前行，到了他伯的橡树那里，必遇见三个往伯特利去拜神的人，一个带着三只山羊羔，一个带着三个饼，一个带着一皮带酒。他们必问你安，给你两个饼，你就从他们手中接过来。啊，在前一天，撒母耳已经在房顶上对扫罗述说了神对他生命中的心意。那现在是第二天了，扫罗就叫他可以回去了。扫罗就起来和撒母耳一同出去，两个人下到城角，撒母耳对扫罗说，要吩咐仆人先走，就是先把仆人支开，因为接下来撒母耳要对扫罗做一件非常重要的事。你且站在这里，等我将神的话传与你听。第十章第一节，撒母耳拿瓶膏油倒在扫罗的头上，与他亲嘴。膏油呢是按照这个出埃及记32章它的这个成分跟做法所制造的贵重的分别为圣的膏油。那这个在旧约里面呢，把这个贵重的膏油膏在谁的头上，就代表神设立他去执行一个任务，或是设立他成为一个职分。那这边撒母耳与扫罗也亲嘴，代表接纳他，与他非常的亲近。然后就说，这不是耶和华告你做他产业他产业指的就是耶和华他的百姓的君吗？你今日与我离别之后，在便雅悯境内的谢撒靠近拉杰的坟墓要遇见两个人接下来撒母耳就对扫罗讲，你会遇见三件事情，我都先跟你说明白了，然后呢，到时候就真的如此发生的时候，你就真的知道耶和华已经立你做以色列百姓的君。那第一件事情呢，就是你现在是在这个拉玛嘛。那这是在以法莲山地的这个西部，那你要往这个南部回去，回到你的便雅悯。你一回到便雅悯的境内的时候呢，你就会先遇见两个人，那他们必对你说，你去找的那几头驴已经找着了，现在你的父亲不为驴担心，反而为你担忧，说我为儿子怎么才好呢？因为你出来很多天，你父亲认为你失踪了。第三节，然后呢，你从那里往前行，到了他伯的橡树那里那边已经靠近了便雅悯北部的这个伯特利，必遇见三个往伯特利去拜神的人，一个带着三只山羊羔，一个带着三个饼，一个带着一皮带的酒，他们必问你安，给你两个饼，你就从他们手中接过来。他们是要去伯特利那边敬拜上帝。那手中拿的这些饼啊、羊羔啊、酒是要献给神的。可是呢，他们遇到你之后，他们会被圣灵感动，他们会问你的安，甚至直接把手中三个原本要献给耶和华的饼，其中的两个反而怎么样，先送给你。你就从他们的手中把它接过来，这要做第二个兆头。此后你到神的山，在那里有非利士人的防兵，你到了城的时候，
必遇见一般先知从丘坛下来，前面有鼓瑟的、击鼓的、吹笛的、弹琴的，他们都受感说话。耶和华的灵必大大感动你，你就与他们一同受感说话，你要变为新人。这兆头临到你，你就可以趁时而作，因为神与你同在。你当在我以先下到吉甲，我也必下到那里献燔祭和平安祭。你要等候七日，等我到了那里，只是你当行的事。扫罗转身离别撒母耳，神就赐他一个新心。当日这一切兆头都应验了。神的山原文是神的基比亚，基比亚就是在便雅悯支派里面的一个城市，那它就是扫罗的家乡。此后你到神的基比亚，在那里有非利士人的防兵，所以呢，代表非利士人的势力已经往这个以色列入侵到基比亚附近了，所以呢，其实对扫罗来讲，他心里面一直有一个心事，我们之前在第九章的第十九节那边，撒母就说：“我会将你心里的事都告诉你。”他心里的事就是，到底神怎么样才可以帮助我们脱离非利士人对我们的侵略和逼迫？因为撒母耳晚年他自己年老了，然后他的两个儿子也是很糟糕的人，受贿赂、屈枉正直，被百姓唾弃，所以呢，国内没有什么领袖可以来带领以色列人，所以呢，百姓又纷纷又去敬拜偶像去了，也远离神，所以呢，神就任凭非利士人再一次来攻击他们，所以已经这个侵略到这个便雅悯的基比亚附近，都竟然都还有非利士人的军队，所以对这位年轻的扫罗来讲，他看在眼里，心里面也着急，很希望知道神到底要怎么样来拯救他自己的产业，他自己的百姓呢？想不到神的计划就是拣选扫罗他自己来作为以色列的君。他说呢，你到了城的时候，就到基比亚的时候呢，必遇见一般先知，就是有一个团队的先知们从丘坛下来，前面有鼓瑟的，有击鼓的，有吹笛的，有弹琴的，他们都受感说话，受感说话就是受圣灵的感动来发预言，说预言。耶和华的灵必大大的感动你，大大的感动你，原本是冲进你的里面，就是耶和华的灵会冲进去你的里面，很强烈，使你很明显感受到神的灵在你身上，你就会与他们一同受感来说话，一起发预言，你要变为新人，你会你受膏之后，我现在用这个贵重的膏油膏你做君王，可是真正这个其实只是一个预表，因为真正的那个膏油是圣灵，所以呢，你到时候你自己就会经历到圣灵充满你，圣灵会冲进去你的里面，然后你就会强烈的感受到圣灵充满你，你也会跟那一些先知们一起受感说话，发预言，你就会变为怎么样一个全新的人，这就是这个撒母耳对扫罗所发的三个预言，说你待会就遇见这三件事。第七节，这兆头临到你，你就可以趁时而作，因为神与你同在。撒母耳说，这三个记号真的发生了，也临到你，你就可以趁时而作。原文是做你的手所找得到的，也就是说，你的手找不到什么，你就顺势去做，代表就是按照圣灵的感动去做吧，因为圣灵充满你，神与你同在，圣灵自然会引导你该做什么事，所以就怎么样做你的手所找得到的东西，你就去做。第八节，你当在我以先，你要比我先下到吉甲，这已经靠近了约旦河边了。那七章十五节里面告诉我们，撒母耳每一年也会巡回到这个吉甲去那边判断审判众人，我也必下到那里去献燔祭和平安祭，你要等候七日，等我到了那里，只是你当行的事。
第九节，扫罗就转身离别撒母耳，神就赐给他一颗新心，新的心，原文是神给他转变了一颗心。当扫罗他被膏了之后，仿佛他的心变了一颗新的心，他的心思意念变成一个新的人，他明白了神在他生命中的计划。很多时候我们怎么样才会让自己变一个人呢？其实就是要明白神在你生命中的旨意，你领受了，你自然就成为一个新造的人，变了一个人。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应该要常常在主的面前明白神对我们的带领，明白神对我们的旨意，不然我们常常每一天都是重复浑浑噩噩的过日子，糟蹋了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用他的命所换给我们的命。我们经文继续往下看，当日这一切兆头果然都应验了。扫罗到了那山，有一班先知遇见他，神的灵大大感动他，他就在先知中受感说话。素来认识扫罗的，看见他和先知一同受感说话，就彼此说：基士的儿子遇见什么了？扫罗也列在先知中吗？那地方有一个人说：这些人的父亲是谁呢？此后有句俗语说：扫罗也列在先知中吗？扫罗受感说话已毕，就上秋坛去了。扫罗的叔叔问扫罗和他仆人说：你们往哪里去了？找驴去了。我们见没有驴，就到了撒母耳那里。请将撒母耳向你们所说的话告诉我。他明明地告诉我们，驴已经找着了。至于撒母耳所说的国事，扫罗却没有告诉叔叔。这边也让我们看见，就是说这一班先知的团队们，他们有音乐舞蹈，然后在这样的音乐舞蹈敬拜当中，然后呢他们也就是配合百姓一起去给这个耶和华献祭。那他们这个时候有这些动作配合基比亚那时候的形式应该也是说这些先知们也是想要参与，就是如何抵御腓力士敌人。那他们在那边先知在那边敬拜神然后呢说预言，很可能都是在说这些神感动他们要来安慰造就劝勉以色列百姓的话语我们经文继续往下看所以呢那个就神的灵也大大感动了扫罗，他就在先知当中受感说话。十一节，素来认识扫罗的，看见他和先知一同受感说话，就彼此说：基士的儿子遇见了什么吗？扫罗也列在先知中吗？他们都非常惊讶，因为扫罗已经变成一个完全不一样的人。十二节，那地方有一个人说：这些人的父亲是谁呢？什么叫这些人的父亲是谁呢？因为先知门徒们他的希伯来原文意思就是先知的儿子们代表说他们有师父了有他们的属灵的父亲所以说这些人的父亲是谁呢然后此后有句俗话说：扫罗也列在先知中吗？扫罗受感说话已毕，就上秋坛去了大家很惊讶，这位他们素常所认识的扫罗怎么也会受感说话呢14节，扫罗的叔叔就问扫罗和他的仆人说：你们往哪里去了？回答说：找驴去了。我们见没有驴，就到了撒母耳那里。叔叔一听见到撒母耳那里，所以叔叔就说：请将撒母耳向你们所说的话告诉我。扫罗对他叔叔说：他明明地告诉我们，驴已经找着了。至于撒母耳所说的国事关于这个整个他要被立为君王这个整个国家的事情他心中所常常所挂虑的这些整个以色列的发展上帝要怎么样拯救以色列人脱离敌人的攻击跟欺负这些国事扫罗都没有告诉叔叔因为他认为这个还不是时候因为撒母耳是私下高扫罗做以色列的君，所以扫罗这时候他也没有公开这个事情。今天的经文我觉得很棒，他让我们看见当扫罗
他进入了神对他的生命的计划里面的时候，他会成为一个完全不一样的人。盼望我们每一个人也是一样，明白神在我们生命中的带领，让我们每一天在这个世界上做一个活得精彩，做一个走在神心意和道路里面的人，而不是浑浑噩噩的过每一天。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赞美你。主，你的圣灵怎么样啊，进到扫罗的心里面来感动他。你怎么样安排扫罗生命中有一些重要的属灵的遮盖或是属灵的同伴出现，以至于能够鼓励扫罗的生命进到神的计划里。主啊，我们向你祷告，我们也要愿我们每一个人真的都是走在神你自己那荣耀的计划里面，让我们背起自己的十字架来跟随你，一同承担主你所吩咐我们的道路跟使命。奉主耶稣的名祷告，阿们。愿神赐福大家。淡江教会多年来推动圣经普及化的运动，希望让圣经的真理成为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我们除了在网络上制作各种的圣经节目，服务全球的华人教会，现在也在各地开始建立淡江教会教育中心，开设实体的课程，为神的国度培育更多的人才。请立刻上网或在脸书 Facebook 查询淡江教会教育中心，报名各类精彩而实用的课程。就让我们一起装备现在，改变未来。